Hello， 大家好，嗨，哦，今天天气有点冷哦，好，欢迎来到海克力士木作咖啡馆。今天要干嘛呢？今天要带大家去看多多龙的家，没错，多多龙家就是在这个下面。还有那个谁啊，神隐少女，你知道那个锅炉爷爷他那个后下面不是有那个煤炭球？那我们这次进去里面的目的，最主要是因为有一些地板已经下线了，那不多说，带大家去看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发。那这里就是我们待会要进去的地方，带大家看一下这下面。这里面实在太窄了，所以没办法拍。